缘得所欲，三业群之我不能。夫人不是，如来藏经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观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盲，水中多月真免得。常独行，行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了古今风势高，貌翠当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生贫，不是生贫道不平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肠不下根。不下根，用无尽，利物应之终不宁。三生四至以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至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后衣，谁能向外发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不自急。我闻下士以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缘主功德，使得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以怨心，得表提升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烈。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提兵生心愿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亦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反砍，假劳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诸种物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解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，不失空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镜像不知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对，烧得来生不如意。生是无为实相，一抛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不尽琉璃含宝卷。既能解此如意之，自力利他终不绝。将月照，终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定境，碌碌云霞纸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补习，两忽金环明历历。不是飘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不碍，
豁然影彻周沙界，迎彻幻象森罗隐现中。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阿空，或因果，茫茫淡淡朝阳过。具有国风并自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望心去真理。学人不了用，取舍之心成巧味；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两却心，顿入无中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机金刚焰。非但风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散甘露。龙象触发润无边，三圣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滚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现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佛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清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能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之空无涯岸，不离当世常湛然。命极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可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胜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告人喝般若力。做事或非人不是，物体现行天莫测。无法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亡祸。见法传必终止，明明佛是曹溪士，第一家舍担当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学府，菩提达摩为出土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苦。真不立妄空，有无据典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合，应如来只是佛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像尘，能够净除光始现。心法专望性即真，皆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欲胜远须邪见身。佛讲法若多怨叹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灭福令对，坐在心，将斩身。不须怨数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三坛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师子地。静静林间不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。若是野干无法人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
顿人教，莫人情。有疑不决急须争，不是三生成人我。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知天理，是则龙女顿成佛。非则泛心生见罪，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草书寻经论。分别名下苦之修，入场断杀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邓结之时，不年广作风尘后，总是邪或知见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别。空拳指上真实解，直指惟愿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觉进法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空。未了尽思还自在，须逢完善不能堪。并欲依王真和泰，待欲情禅知见力。果中生莲终不坏，思犯众苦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。僧结蒙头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一劫，有恶说犯云沙。玻璃荧光灯对结，维摩大士顿狐疑。犹如赫日飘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世供养感徒劳。万两黄金已消得，本府岁生为无酬。一句两人超百亿，法风华最高盛。恒沙如来共振，我今携此如意珠。尽受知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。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圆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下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小节。莫将管线放汤汤，未了无经为君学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应正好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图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中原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
吾饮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十念当来弥勒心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只得西来白杨子。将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胡说话。劳川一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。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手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神，入侵卓尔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龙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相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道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美香，院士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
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佛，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月会会菩菩萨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祈求息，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世和平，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祈求风风调调雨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治所自保，世所自保，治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。圣持圣持昭格高阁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，愿今天的诵经也回向给最近大家风灾后不平静的心，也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夜晚。谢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美香处长给大家一起诵经，然后一起回向，然后又讲了这么多励志的话，谢谢。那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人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，哦，很优秀谢谢大的前贤，家。晚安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晚安，爸爸晚安。哦，红坛主晚安，林老师晚爸爸晚安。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啊，红坛主晚安。晚安。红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哦。徐讲师晚安，田经理晚安，明天见哦。林爸爸晚安哦。前贤晚安哦。谢谢。晚安晚安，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哦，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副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